支持者簇拥着走进夜市，国民党总统候选人侯友宜选战倒数黄金周末抢攻南台湾的票仓。是我们总统大选，帮大家全力支持，集中支持3-2。下午才在高雄举办完造势活动，晚上他更贴近选民，来到瑞丰夜市沿街扫票。友宜友宜友宜，当选当选当选！来者不拒，签名合照样样来。但是同一天来到高雄的还有民众党的柯文哲，狭路相逢戏码上演。国民党总统候选人侯友宜来到瑞丰夜市，不过呢，就在相距大概不到50公尺的路口，柯文哲也在跟粉丝拍照。柯文哲动手。通常先生夜市尬人气评选票，两派支持者挤爆夜市，街道上蓝白支持者的声量互尬，谁也不让谁。谢谢，侯友宜要拜托，干家干家。两人没有碰面，侯友宜则是不受影响，与多名同党高雄立委候选人与台北市长蒋万安会合，在超级星期日进到高雄有20年以上历史的在地夜市，要抢南部选民手中的一票。TVBS 新闻李明辉、庄海玉 SNG 小组高雄采访报道。别说台中好了，台湾别搞了，台湾还有台键盘。好啦好啦，是啊，特别说中，哪个讲的嘛，北差地老王都不行。黄金周过后的第一个上班日，柯文哲一早就遇到民众呛虾，还好状况立刻解除，不影响接下来的车队扫街行程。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不但有民众组车队陪同，还有粉丝在路边加油打气，甚至休息时间。好，加油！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好，看镜头。看到等着签名合照的民众已经排成了一条长长人龙，也让他对蓝营最近频频喊出的联合政府议题说出自己看法。我们没有办法一下子就变内阁制嘛，那修宪太复杂，所以就要从变成叫，就是说叫宪政常规或什么，要一步一步去处理。联合政府本来就是一个目标，我今天只是不喜欢哦。国民党到选前，你知道他讲那个，我也知道他在干什么，他就在操作气保啊。不能直接打枪国民党的联合政府，对于韩国瑜公开喊出气保呼吁，他也加码爆料。私下场合讲的才是真的，那韩国瑜怎么讲侯友宜？拜托，我只是说不想在公开场合讲。只是爆料却欲言又止，因为前一晚在高雄的造势晚会，虽然现场号称就涌入了约8万人，加上网络直播人气爆棚，从空白画面场面壮观，但人气是否变成选票，他也没有把握。当你做的事情是在历史上第一件的时候，你也不晓得那个到底怎么一回事的，会怎样？坦白讲，你问我也不晓得。所以每次讲说。历史事件呢，常常要过了以后才回看才知道说，哦，当时是发生什么事情。大选投票倒数，柯文哲一早继续锁定高雄疯狂扫街，要来感受民众热度。TVBS 新闻南部综合报道。让我们继续为您服务。扫街车队穿梭巷弄，骚美琴的全国大车扫从新北汐止开始。今天我跟赖清德，我们的总统候选人，是分进合集，他是我们。的青年战猫也是我们年轻世代的代言人。不讳言，就是要拉抬赖品妤选情。看到现场热情相亲，萧美琴也一一跟支持者打招呼。这一切似乎让赖品妤点滴心头，说着说着一度哽咽。在外面的年轻人返乡投票，我们一定会赢。最后一里路，我们一起走完。也或许是因为拼连任不容易，赖品妤直到车扫前还举行记者会，拿出民众收到的传票，指控对手廖先祥其父亲在茄东路经营的停车场就是窃占国有地。原来这位陈情人2014年就跟廖先祥的爸爸租车位，没想到2022年收到传票指窃占国有地，后来虽靠租约证明清白，最近却因同起案件以证人身份再度收到传票。一切都罪证确凿，我想在这里也同时呼吁廖先祥负起政治责任，负起你自己的承诺。你家就是侵占国有地，甚至你不止侵占国有地，你害到了至少上百位的汐止民众，请你立刻退选。面对家人违规，我一开始的态度就非常的明确，绝对不会双标，绝对不会回避，并全力的协助家人改善。赖品妤与其一直关心停车场的问题，不如好好的来了解汐止
不要让戏子一直变成停车场，让我们的民众塞在路上。至于廖先祥声称要退损的看板，目前已撤下。不过廖先祥说是赖品妤先撤，但赖品妤反指是廖先祥换看板，双方你来我往，没完没了。TVB 的新闻，李国正、邱婉柔台报道。听到外头民众呼口号，还有支持者穿青蛙装现身，民众党副总统候选人吴欣盈感染到选民的热情，跟着动动手脚暖身，准备扫街。谢谢，要小心骑车，谢谢。路上还有支持者骑着脚踏车，跟着宣传车边骑边挥动小旗子。吴欣盈八号来到蓝营票仓苗栗，希望在一片蓝天中也能抢捞白云。看这里，一二三。一到党部，也有支持者头上戴着小草，想要合照，走到哪应援团跟到哪。今天在 TV 台办过来，跟苗栗的朋友们打一声招呼，拜个早年。过去那里就搁存五钢条，五钢条。哎，还有问你，用这张话讲，还有问你。车扫热度从苗栗头份开始，越往市区越热情。还有骑士停在路边揪团一起喊口号，吴欣盈八号车扫从苗栗跨县市扫到新竹，柯文哲则是分头在台南、高雄拜票。这一次民众党也号召民众在车队经过时，可以用白纸写下对未来总统的期许和希望，邀请全台小草站出来，在选前不到六天冲刺阶段拉一票是一票。TVB 新闻谢谷欣、赖志铭、罗维西三区小组苗栗报道。沿途支持者热情拿着旗帜挥舞，选战最后一周，民进党总统候选赖清德首度启动车扫，手不断挥舞，比着二号赖清德微笑，但看得出疲倦。屏南地区出发，尤其这个选区绿营分裂，看看路上随处可见，因为排黑不可再选的苏正清儿子苏孟权出战，标语就是冲着新潮流而来。而另一头，民进党提名的徐富奎则是高挂守护清廉，从南端出发往北前进，总统府有他的道理存在，更何况啊，八年前、四年前，蔡英文总统也是走这条路，这一条路是胜利之路，就是希望复刻蔡总统模式。只是赖清德有隐忧，倒数时刻民意失警中，却突然发文，只有好几个医师赖群组都在说要投给国民党，民进党选情不容乐观。我是来自医界，对医界所面临的各种困难最了解。我也是最有诚意、最能够解决医界各项问题的人，因此我希望医界都能够鼎力支持我，不要相信为了选举才乱开支票的人。确实，现在要凝聚基本盘，就怕选票悄悄流动到敌营手上。赖清德的车扫第一天从屏南出发，当然一路要来往北走，就是希望可以凝聚支持者力量。以上是 TVB 新闻吴奎源、李泽恒在屏东的采访报道。1月13号 ，TVBS 新闻网开票特别报道 ，Facebook、YouTube 同步直播。下午3点，一切准备就绪。下午4点，最及时准确的开票。下午6点，大局已定，带给您现场第一手观察。晚上8点，政治新局，美中台关系，带给你最深入分析。1月13，锁定 TVBS 新闻网。